2008新武侠爱情大戏《玫瑰江湖》，描写两个情同手足的姐妹，因为爱上同一个男人穆胜，导致两人友情破裂，反目成仇。故事高潮迭起，凄美动人。由实力派影星周汉良、霍思燕、孙菲菲、刘松仁、邓慧文领衔主演，敬请期待10月29日晚间8点《玫瑰江湖》。